杨紫有望出演《承幻记》，网传男主是徐凯，你们期待这个 CP 阵容吗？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，任何有点口碑和知名度的演员都是不缺拍戏的，基本上上一部剧还在拍，下一部已经在接触了。可以说，只要他们愿意，基本上可以常年待在片场。不过，作为90后顶流明星之一的迪丽热巴，自拍完《公诉精英》后就一直闲着，不知道是不是想和公司解约。另一方面，另一位90后的顶流演员杨紫，在拍完古装《长相思》后客串了一部电影，如今已经和199情剧组拍戏一段时间了。虽然199爱情开播时间不长，但关于杨紫即将出演《欢乐的故事》的消息却传得沸沸扬扬。不过像杨紫这种级别的明星赚瓜已经有段时间了，如果演员不站出来辟谣，基本就接近实了。当初《欢欢传》的男主是徐凯，后来突然变成了白宇，不过一传出白宇方就官方辟谣了，所以现在大家买单的男主注意力又变成了徐凯。但抛开网上传出的豪华男女主阵容，《承幻记》原著的热度并不低。改编自一书原著小说，这部作品讲述了当代母女关系的重生与重塑，用平凡女孩不平凡的人生经历传递出新时代独立女性的态度。一书大师笔下的女性各有韵味。袁泉和马伊琍主演的《我的前半生》也是年度热播，所以网友对《欢乐的故事》的期待值不低。影视剧《承幻记》讲述了上海一个普通家庭出生的95后女孩麦承幻杨紫是在母亲刘婉瑜的催促下向男友辛家良。然而，辛家优越的经济条件让这段原本平等的感情关系出现了失衡。与此同时，麦母对女儿终身大事的过度干预，加速了麦承幻与辛家良的分手。在孝顺父母和忠于自己之间，麦承幻挣扎着寻找出路。他逐渐脱离了母亲的强势呵护，更加专注于自己的工作。麦承幻的转变得到了继祖母的认可，将酒店管理的重任交给了他。继奶奶的孙子，职业酒店经理姚志明在与麦承欢的合作中逐渐理解和认同麦承幻，两人成为工作伙伴，携手并进。但现实生活中，姚志明被麦家真情包围，与麦承幻的感情也逐渐升温。从承幻的膝盖到成就自我，麦承幻走出了一条属于他一个人的非凡成长之路。其实从故事介绍中的男主设定来看，白宇的颜值和演技都足够称职。此次两位口碑演员虽然没有机会合作，但相信努力发光的人总会相遇的。或许在不久的将来，两人可以在新作品中达成合作，用演技征服观众。徐凯虽然不是大家公认的演技男神，但是他也有很多让人印象深刻的角色。延禧攻略中的富察傅恒如此深情，也成为了观众们的难点。从前有座灵剑山中的王璐，看似风趣幽默，凡事不计较，实则胸有沟壑。他在新剧《比星光海美帝你》中的出演更是让人惊艳。他一身低调奢华的大衣，剑眉星目的模样，简直就像是从小说里走出来的 boss。徐凯虽然过去出演过不少古装剧和民国剧，但在现代剧中的表现同样不俗。与杨幂合作的《爱情118法则》热度极高，男主杨花的奶茶狗人设也深入人心。虽然杨紫和徐凯有望合作《欢欢的故事》的消息不胫而走，但粉丝们最期待的还是他们的新剧《199度爱情》和《你比星光更美》。毕竟比起虚无缥缈的下一部剧，正在拍摄中的新剧更有看头。杨紫有望出演《承幻记》，网传男主是徐凯，你们期待这个 CP 阵容吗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02哭戏女星差距到底有多大？把杨紫、鞠婧祎和白鹿放在一起，一目了然。哭虽然不是衡量一个演员演技好坏的标准，但却是一个演员最起码的基本功。当然，对于不同的演员，哭戏的表现也会有所不同。比如刘若英在《天下无贼》中的哭戏，就被网友称为教科书式的演技。当警方通知她丈夫的死讯时，刘若英的脸上没有波澜，只有平静。那时她怀孕了，为了不至于波动太大，她拼命往嘴里塞东西，连嘴边的酱汁都没来得及管。
尽管她极力掩饰自己的悲伤，但眼泪还是止不住地流了下来，瞬间引起了全场的共鸣。在人间中，殷桃饰演的郑娟在得知周妈妈的死讯后，一直不相信，直到哭得撕心裂肺。她的表演细腻而真实，对情感的递进演绎可谓淋漓尽致。赵丽颖的半夏，当她得知萧晨的时日不多时，自责后悔却无能为力，红肿的眼眶早已泪流满面。可见，哭戏的表达方式并不局限于一种，可以是放声大哭，也可以是克制的哭。那么90后小花有哪些让你印象深刻的哭戏呢？而演员们的演技差距有多大，一场哭戏就能看出他们的技术有多好。把杨紫、鞠婧祎、赵露思放在一起对比，也是一目了然。个人觉得杨紫在香蜜中的表演非常出彩。当锦觅误以为旭凤害死了自己的父亲时，虽然表面上说的是最痛恨的话，但眼泪恰好是他悲痛绝望的最好证明。更重要的是，剧中有很多杨紫哭戏的镜头，但无论是笑不哭，还是哭到爆，她总能轻易地把观众带入情绪。锦衣之下，谭松韵饰演的袁今夏，直到现在依然让人觉得无可替代。尤其是落入严世蕃手中，看着前来救他的陆毅，那一双红眶的眸子，足以表达出他心中的委屈、惊讶和恐惧。哭着说没有大人了，有种想跑进屏幕让他们复合的冲动。即使没有演戏经验，杨超越依然是每一个角色的女主角。但我不能说她的演技，她拼命眨眼，却连哭都哭不出来，真是让观众看了都觉得哭笑不得。在陈子中，杨超越的演技并没有看到什么长进，虽然神情是故作难过，但许久都没有看到眼泪。也难怪网友感叹，杨超越应该是他的偶像。孟子义在出演《陈情令》的时候，可以说是被吐槽了很多。不过从他在《沉香木片》和《英雄传》中的表现来看，他的演技也在逐渐提升。尤其是他饰演的雷纯，当他经历亲人的死亡，受尽屈辱，直至最后黑化，虽然泪流满面，但眼神始终坚定，充满仇恨，充满破碎。毫不夸张地说，白鹿的哭戏和他的笑一样神奇。在《周生如初》中，当他得知周生辰被关押，将被剔骨处死时，从最初的不信到无奈，哭到心碎，青筋爆出，纹丝未生。不知道当时有多少人为时移哭过。虽然赵露思的演技一直受到质疑，但她的哭戏往往不稳定。不过在《星汉灿烂》中，她的表演却极具感染力。别说是在宫中被人欺负、被推下河、被蛇咬，程少商就已经是满腹委屈和怨恨了。为了不让凌不忌担心，他一直强忍着眼泪，但最终还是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，扑到对方的怀里痛哭起来。估计看到这张图的人都会觉得可惜。但在鞠婧祎出演的所有作品中，网友们对她的关注点一直是半永久的颜值大于演技。《迦南传》中，因为一碗面条缅怀已故的亲人而流泪，鞠婧祎并没有过分地表达这种情绪，她似乎流下了眼泪，但观众却看不到她的悲伤，反而显得苍白无力。面对祖母的离世，她皱着眉头，流着泪，缩着嘴，仿佛是在程式化表演鞠婧祎的哭戏。最后徒手擦眼泪的动作，有种哭笑不得的既视感。吴谨言虽然出道10年，但他的演技就像一个刚出道的新人。他的哭戏甚至可以用五官的飘动来形容。尽管他又委屈又生气，想哭，但摇头眨眼，却久久不见泪水。如果吴谨言能把更多的时间花在提升演技上，或许就没有网友会说魏璎珞走红只是个意外。虽然只有23岁，但宋祖儿却将乔思美这个母亲角色塑造得淋漓尽致。面对丈夫的出轨和小三的挑衅，她只能在夜深人静的时候独自流泪，既可笑又可悲。也正是这一幕，让观众感受到了她演技爆发的那一刻。虽然哭戏多种多样，但发自肺腑的演绎总能打动观众的心。哭戏都哭不出来，谈什么演技？